最近最暖心的贺岁电影要数由一众流量担当参与的《解忧杂货店》了。这部由著名作家东野圭吾畅销小说改编的中国版同名电影，汇聚了王俊凯、迪丽热巴、成龙、董子健等一众大咖。据悉，该片将于12月29日全国上映。近日，该片在上海举办了双旦快乐发布会，导演韩杰，监制董韵诗，联合监制尹洪波，艺术指导韩寒，领衔主演董子健、李红旗现身亮相。主创们针对种种辛辣问题也机智应答，韩杰与韩寒也针对时下年轻人的焦虑送上寄语。当天，团契里导演还惊喜现身表达支持，为电影加油鼓气。主演董子健、李红旗在电影中有奇妙的缘分，二人更接受来自90年代的挑战，吹泡泡糖，二人毫无形象 PK， 认真的样子逗乐全场。对于和成龙大哥这样的前辈合作，虽说没有对手戏，但同上一款海报也是圆了小粉丝多年的心愿了。跟成龙大哥合作非常开心，虽然我在这个剧组里还没有见过他，因为我们之中没有对手戏，但是还是很荣幸很开心可以跟这个成龙大哥在一部电影里出现，这已经是一场戏哦，一场戏，我们通过特效把你们的戏衔接无缝。哦，真的吗？那就是伟大导演的艺术了，对吧？但是还是很开心的，很荣幸可以就是完成了一个童年的梦想，就是跟成龙大哥出现在同一张海报里。李红旗在片中饰演的一位音乐追梦者，对此李红旗可是在拍摄前苦练吉他。其实大概将